安组织法恰利林国中纪念馆，由施永新主委率领信徒大众呢来到国中纪念馆，欢迎大家来到安组和纪念馆，欢迎再欢迎。咱用个草鞋，有个信条中，带上合作性格的个庐山骨头店馆，员工主持人主持公主，欢迎咱个伙伴信徒，莅临庐山骨头店馆活动，咱在此欢迎大家莅临。恭迎财团法人高雄市前镇镇南宫关圣帝君的雷雷尊，现代的莲子宫三组的殿馆，由我们朱永贤董事长率领随乡信众呢来到我们的殿馆，欢迎大家。石头岩山，石头石雕。咱中原新市区宗教文化特区，东势北角的北角全天上帝圣家的莲子宫三组的殿馆。由咱主任委员由林毛主任放映咱的活动指导，在座欢迎大家莅临，非常感谢，嘛祝福大家一路平安健康。我们也欢迎香港红云仙馆太上教主吕纯阳祖师圣驾莅临佛陀纪念馆，由欧正成副理事长呢率领我们的随乡信众来到佛陀纪念馆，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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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我们恭迎香港德教紫禁阁卢次道天回五教教主圣驾莅临佛光山佛陀纪念馆，由我们仪义阁长陈汉章仪义阁长率领所有护法信徒大家莅临佛陀纪念馆，我们在此热烈的欢迎您的到来。我们也非常谢谢呢我们的陈同学们，是我们身边的舞蹈生呢正在佛前用他们优雅的舞蹈呢供养我们的佛菩萨。 Thank you for doing the great thing， 谢谢谢谢他们。我们香港红云仙馆创立于1929年，属区是全真